重庆7日零时至18时新增本土确诊病例一例。据重庆发布微博消息，今日重庆市新冠肺炎疫情防控工作新闻发布会举行，重庆市卫生健康委副主任李盼通报，11月7日零时至18时重庆市新增新冠肺炎本土确诊病例一例，截至11月7日18时现有本土确诊病例6例，无症状感染者4例，均在市公共卫生医疗救治中心接受隔离治疗和隔离医学观察，患者总体情况平稳。新增确诊病例郑某，女，4岁，现住长寿区中央公园小区，系此前确诊病例郑某，无症状感染者陈某的女儿，作为密切接触者，已于11月2日集中隔离，11月6日晚其新冠病毒核酸检测结果呈阳性，即转运至定点医院进行医学检查。11月7日经市区两级专家会诊，结合临床影像学表现和实验室检测结果，诊断为新冠肺炎确诊病例。